詩篇第33篇，義人啊，你們應當靠耶和華歡樂，正直人的讚美是合宜的。你們應當彈琴稱謝耶和華，用十弦瑟歌頌他，應當向他唱新歌，彈得巧妙，聲音洪亮。因為耶和華的言語正直，凡他所作的盡都誠實。他喜愛仁義公平，遍地滿了耶和華的慈愛。諸天藉耶和華的命而造，萬象藉他口中的氣而成。他聚集海水如壘，收藏深洋在庫房。願全地都敬畏耶和華，願世上的居民都懼怕他，因為他說有就有，命立就立。耶和華使列國的籌算歸於無有，使族民的思念無有功效。耶和華的籌算永遠立定，他心中的思念萬代常存。以耶和華為神的，那國是有福的；他所揀選為自己產業的，那民是有福的。耶和華從天上觀看，他看見一切的世人，從他的居所往外察看地上的一切居民。他是那造成他們眾心的，留意他們一切作為的。君王不能因兵多得勝，勇士不能因力大得救。靠馬得救是枉然的，馬也不能因力大救人。耶和華的眼目看顧敬畏他的人，和仰望他慈愛的人，要救他們的命脫離死亡，並使他們在饑荒中存活。我們的心向來等候耶和華，他是我們的幫助，我們的盾牌。我們的心必靠他歡喜，因為我們向來倚靠他的聖名。耶和華啊，求你照着我們所仰望你的，向我們施慈愛。